大家好，我是梁医生。嗓子总是又干又痒，一痒了呢就想咳嗽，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又该怎么来调呢？我今天告诉你方法。那首先在中医上讲啊，嗓子又干又痒，最多见的就是肺阴虚，你可以理解成缺水了。那么嗓子一旦缺水呢，那就会出现比较典型的总是口干，总是咽痒，咽痒之后呢，就容易出现刺激性的咳嗽，并且呢还经常会伴有一伸舌头，舌头红，舌苔很少，甚至严重点就手心脚心发热，心里面烦躁，睡着了觉还出盗汗。如果你有这样的表现呢，我们最常见的用一些滋阴泻火利咽的这样的一些药物，我们最常见的呢就是咽炎片。除了它之外呢，还有呢像玄麦干结颗粒，就有比较好的这种滋阴利咽的这样的效果。那除了它们之外呢，我平时也比较喜欢用一些麦冬、桔梗、玄参，那还有呢生甘草，我们代茶也有比较好的利咽的这样的作用。那这是第一种情况。第二种情况呢，不光嗓子干嗓子痒，还经常的嗓子疼，有时候呢还能吐出黄痰来。那这个时候可就不是阴虚了，那可能是风热侵袭肺部导致的这样的咽干咽痛的情况。像这样的人呢，经常会出现呢这种咳吐黄痰，嗓子又干嗓子又痛，一伸舌头舌红苔黄。我们用一些呢这种清热泻火祛风的这样的药物，那比较常见的像复方金银花，那还有呢像蒲地蓝消炎片，它们呢就有比较好的去清除肺中的热散风的这样的作用。那除了它们之外呢，我们平时还可以用一些像金银花呀、胖大海呀，还有呢像桔梗代茶，也有比较好的呢对于这种风热的这样的咽喉难受、咽部不适也有比较好的调理作用。那除了去应用药物之外，哪些穴位可以利咽呢？我来教你3个穴位。首先第一个呢，离着我们咽部比较近的叫做天突穴，这个穴位比较好找在我们的这个胸骨上面这个凹陷这儿呢就是天突穴了。那我们呢可以去揉按一下这个穴位。那第二个穴位就是连泉穴，连泉穴呢在我们的这个喉结的上方，你摸一摸这个位置，在脖子里面有个小小的骨头，这个骨头的上缘，也就是舌骨上缘这个位置就是连泉穴，也可以呢进行一个按揉。最后呢，你再用指甲掐一个穴位，掐哪呢？掐少商穴，在我们拇指的靠外下的这个角再往外走一个大约韭菜叶的这样的宽度我们叫0.1寸。那么在这个位置可以呢去掐它一下。我们平时可能常见的用放血的方法，你自己就可以去掐掐这一个少商穴，对于呢咽部不适也有比较好的这样的帮助。好，那么讲到这儿，如果呢你有这种咽干咽痒，经常有刺激性咳嗽的问题，你知道该怎样来调了吗？好，本期课程到此结束，更多健康知识请关注我。